网上之前流行过许多劝我们不要合群的文章，我一度也深以为然。直到国庆假期末，我刷到了一则朋友圈，他说说好的逆袭，结果一不小心又颓废了七天。国庆放假，公司里的其他同事都组队出去玩了，他想好不容易来临的假期，我想一个人好好待一会。本来一开始胸有成竹，要每天早起，每天健身，每天读书，结果国庆第一天他醒来就开始玩手机，一玩就不可收拾，七天假期转瞬即逝。其他人的朋友圈里都是阳光沙滩，而他却躲在一间屋子里日渐油腻。他感慨道，早知道我就跟他们一起去玩了。这让我回想起大学生活，也有许多人在那几年里变得颓废。细细想来，年轻人的颓废很大程度上就和他们的不合群有关，因为我们的认知和格局还处于成长期，需要通过不断的接触世界来升级，而长期躲在自己的圈子里就会阻断我们走向成熟的进程。我这才发现，之前看过的有些写不合群的文章大多和我们的生活是相反的，大多文章中的不合群大都是讽刺他人不思进取，可在现实里有时候是我们自己常常干着那些不合时宜的事。当大多数人都在听课做笔记时，你不合群的躲在后面玩手机；当同学流连于各种社交活动时，你接触的圈子里只有每天在食堂给你打饭的阿姨；当室友从早学到黑，你宅在宿舍里和陌生人开黑；当他们都在积极向上活着时，你却躲在某个角落里自暴自弃。因为不合群，没有和他们融入一个这个年纪应该融入的圈子，所以我们总找不到自己的存在感，找不到读书的意义，所以我们才会那么容易沉迷于获得短期快感的软件，让每天都成了混日子。而那曾经被我们讴歌的不合群，如今正在渐渐拉大同龄人与我们的差距。殊不知，不合群才是被淘汰的开始。知乎上有个问题，怎么看待优秀的人往往不合群这句话，下面有一个高赞的回答，优秀的人不是不合群，只是他们合群的人里面没有你。其实当我们在标榜自己不合群的时候，有时候是因为我们无法融入某一个合适的群体，因为在人的本性里，我们都不愿意承认自己本身有问题。有一些心高气傲的员工，在被老板辞退后会拿此处不留爷自有留爷处来安慰自己，实际上却忽略了更深层次的原因，是不是我在哪一方面的能力不足，是不是自己还不够努力。这个时候不合群便成为了 Q 式的自我安慰，没关系，优秀的人大都不合群，不合群甚至已经成为了弱者懒的社交的挡箭牌。有的人每天叫嚣着自己好孤单啊，实际上却是自己不愿意参加社交，不愿意去接触新的人。生活中的大多焦虑其实都是我们给自己找的，那些不必要的情绪许多都是闲着没事做滋生的。独处是一种能力，优秀的人都能独处，可这并不意味着他们都喜欢独处。独处界的代表人物尼采曾经说过，今天你离群所去，总有一天你会成为一个民族。但是他的独处不是因为他习惯了孤独，而是在当时他的周围找不到同类，而且独处比合群更需要考验一个人的能力与品性。优秀的人能够独处，但是叫嚣着孤单的我们或许并没有达到那种境界。对优秀的人来说，独处是一种修行，对于平凡人，独处却是一种烦恼的寄生品。所以当你有勇气选择不合群的时候，想想自己是否具有独处的能力。有人说圈子不同不要强融，是啊，所以我才提倡要合群，而且一定要融入到适合你的圈子中去。以前看到过一段话，寝室是堕落的开始，合群是淘汰的起点。在好多人的字典里面，四个人、三个人旷课、挂科，
第四个人不旷课，就是不合群。四个人，三个人打着游戏，第四个人不玩，就是不合群。人是怕寂寞的，于是大多数人都选择合群。明明不是一个群体的，为何非要合群？最后这句话一语中的，当全宿舍的人都在打游戏时，只有你一个人在背单词，在他们看来你显得另类，你可能会内疚和不好意思，甚至会委屈自己而迎合他们。你需要合群，但不需要迎合本就不属于你的群体。你应该选择的合群，不是和他们一起打游戏，而是去找到属于你的群体。比如约上一起学英语的朋友，找个自习室或者公园，记单词练练口语。年轻人要合群，关键是一定要找到适合自己的群体。我曾经和学霸同学一个宿舍，在当时看来，他就属于不合群的代表，因为他整天都不在宿舍。当其他人都在看小说、玩游戏的时候，他自己默默去了图书馆。我以为他挺孤单的，直到后来我发现，原来他在实验室里和其他班的学霸聊得不亦乐乎。优秀的人，即便会孤独一阵子，可也总会吸引到其他优秀的人。就像是在黑暗里孤独的微光，正如在奇葩说中熊浩说的那样，黑暗里的一点点光，在远处会特别耀眼，其他的光会看到你这扇光，微光会吸引微光，微光会照亮微光，我们相互吸引，我们相互找到，然后我们一起发光。这个世界上，只要能找到我们的另一束光，我们就可以和它一起闪耀下去。只要我们能找到适合自己的群体，我们也能把平淡的生活过得诗意。亚里士多德曾经说过，人是社会性的动物，无法完全脱离社会而单独生存。英国的心理学家也曾提出，合群是一种本能，是一种必然的需要。无论是整个人类的发展历程，还是个人的发展，都离不开群体的作用。在如今竞争日益激烈的职场环境中，个人的能力虽然也很重要，但是没有一个支持你的团体，你个人的能力就不能支撑你走到最后。正如那句谚语说的，一个人可以走得很快，但一群人才可以走得更远。社交媒体的出现，就有合群的趋势，明星有粉丝后援团，网红有他的铁杆团体，自媒体也有自己相应的圈子。做自媒体的人知道，领域需要水之化，比如你做读书类的，就不能做美妆，因为我们和读者就是在合群。一个人和另外的人合群，就说明了和这群人有了一定的共识。在这个群体里面，我们相互吸引，相互督促，相互鼓励，最终才会相互进步。所以有人说，一个人的圈子就能看出一个人的层次，看到优秀的圈子，如果你有机会就赶紧融入进去。当年张朝阳创建了搜狐，当时就有一批人跟着他混，几年后跟着他一起混的人积累好资源后走了出来。其中古永锵创建了优酷，李尚友创建了混沌研习社，龚宇创建了爱奇艺，从行营的圈子里出来，他们最终各自都成为了一帮枭雄。所以啊，我们一定要合群，而且一定要和优秀的群，和一群志同道合的人聚集在一起，不仅能更快地提升自己，也能享受到生活的真正乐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